武汉六月各板块热点楼盘梳理，本次只挑选梳理了各区央企、国企开发的五大楼盘。第一个区，武汉经开区，又俗称车谷。第一个楼盘由招商和武汉城建共同开发的楼盘，未来中心项目。该楼盘位于经开区的核心位置，转口中心地段，拥有经开区最佳的教育、交通和商业配套资源。楼盘的价格甚至超过汉阳三环内部分楼盘的价格，目前六月成交均价在17500左右。不过该楼盘六月份优惠力度比较大，98平户型成交价在16000多，确实吸引了不少购房者。该楼盘的优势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各项配套不输很多三环内楼盘。当然劣势也有，目前在售楼栋与地铁口距离较远，同时楼盘体量很大，自带的商业综合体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完善。第二个楼盘同样位于转口的位置，具体在转口路经开外国语学校对面，由武汉城建开发的楼盘悦享湖景项目。该楼盘是去年10月份首次开盘，均价在11500左右。6月份该楼盘成交均价在11000左右，同时还送车位，也吸引了不少购房客户。该楼盘户型面积最小的有88平的小三房和98平、108平以及118平等。该楼盘的优势也很明显，有着不错的地段，周边很多产业园，后期出租转手难度不大，有着不错的保值升值的潜力。劣势也比较明显，目前离地铁口很远，需要等待后期地铁10号线，同时周边没有像样的商业综合体，也是需要等待城建集团自带的70000方商业综合体。第三个楼盘位于经开区小君山板块，由武汉车都集团开发的春台里项目。该楼盘价格一直比较坚挺，保持在8000多的价格。6月份该楼盘的优惠力度与之前相差不大，不过对于小君山后期的发展，不少购房者还是比较认可的。同时小君山板块真正离地铁口近的楼盘也不是很多，再加上该楼盘有84平、97平的小户型，成了不少购房者首选的目标楼盘。该楼盘的整体来看还是挺不错的，在售房源今年就能交房。当然楼盘还是有一些不太好的地方，比如84平户型只做成两个房间，97平户型不是三开间朝南，整体户型设计比较一般。第四个楼盘同样位于小君山板块，由北京的国企北辰地产开发的楼盘。该楼盘同样也是准现房，交房时间比较早，楼盘整体成交均价在6500左右，户型面积有88平的小三房以及102平和113平的大三房，户型设计整体还不错，但是该楼盘离地铁口还是挺远的，距离超过了1公里，后期该地段基本上也没有新的地铁规划。同时该楼盘目前在售的是一期地块，离地铁口则更远，楼盘旁边还有一个地铁的停车间，这对楼盘来说或多或少产生一些噪音。第五个楼盘也是本期重点推荐的最后一个楼盘，位于三环内但是属于经开区的升官渡板块，由武汉地铁集团开发的盛官上城楼盘。该楼盘有着经开区不错的教育资源，同时也是位于武汉三环内，均价在15000左右，面积户型从91平的两房到124平共有5-6种户型。该楼盘也是存在一些劣势，比如目前在售楼栋离三环线比较近，会有一些噪音。同时该楼盘周边没有独立的商业综合体，消费购物则需要去距离2公里的汉阳万达广场。总的来说，对于一定要买三环内的客户来说，15000左右的单价还是不错的选择。以上统计了武汉六月份经开区由央企、国企开发的热度楼盘。关注私信我们，勇哥团队专注做好一件事，为您选好房。